本集节目由喜大修赞助播出。好了，观众，欢迎收看今天的九妹九件事，我是今天的主持人九妹。那我们今天邀请到的呢是凤梨妹，凤梨妹这一位实况主可以说是相当有趣的一位实况主。那其实我知道这一位实况主很久了，其实多年前曾经跟他一起参加过节目，那有多年嘛，反正两三年前。然后最近呢，他我也不知道什么原因啦，他就爆红了。那我又回头去看了他的实况，他实况真的是非常有趣的，所以我想今天就借由我们的节目呢，来跟凤梨妹聊聊，包括他以前的实况啊，现在的实况，还有他的一些心路历程啊，还有他的人生的一些啊点点滴滴，好不好？我们掌声欢迎凤梨妹，凤梨妹你好，嗨 ，hello， 啊，两妹，凤梨妹你好，然后呢，哎，那你知道，其实我这次邀这个凤梨妹来很有趣，就是我还先问他的呢，我还先去私讯他的粉丝页，然后他就说好啊，可以。结果发现我们有 FB， 结果发现我有他的个人 FB， 所以这个只有一个可能性，就是我们两个都互相 unfollow 对方，你知道吗？对。但我有帮你 follow 回来了，我有帮你 follow 回来。哦，真的假的？那你有没有 follow 我？无所谓了，无所谓。我完全忘记我有你的 FB。反正我们两个人都有对方的个人 FB， 然后。确实用粉丝页在沟通，对 对, 對，这就是世界上最遥远的距离吧。没关系啊，可能是因为我不知妹，我是属于那种不知妹的男实况主啦，所以这个也是蛮合理的。好啦，那我们就边聊，然后边让大家，不管你是凤梨妹的老观众、新观众，或者是都不知道她是谁，我们顺便就是借由这些问题，然后让大家认识她，然后也聊聊她的一些故事哦、喔。那凤梨妹问一下，为什么？我当时有看你的一个演讲啊，但你没有讲得很清楚，为什么你会叫做凤梨妹？哦，其实我还没开实况之前就已经叫凤梨了，而且我还没开实况之前，我的游戏 ID 就叫凤梨妹。那时候玩《星海二》的时候，我的 ID 就已经是凤梨妹。但是我那时候还没开。你玩过《星海二》啊？对，而且你知道，我知道你是在。大概五六年前吧，五六年前，我记得那时候星海二正红的，台湾电竞刚起飞的时候，那时候好像 TESL 有办一个什么电竞赛评比赛，那时候我就发现那年的冠军是一个叫九妹的人。哇塞，你还帮大家 remind 我哎、欸，哇塞！那问你一个问题，那你我跟 Sobey 你比较喜欢谁？你干嘛问这种问题呢？我跟收贝你比较喜欢谁？收贝没有在看你台吧？他不会，他在知妹。你觉得谁比较帅？嗯，你们不是靠外表吃饭的啊，所以应该不用。不是，我不是那个意思，我不是那个意思。你为什么要沉默？没，Hello， 你还在？不是，收贝的确不是靠外表吃饭，但我小弟我。比较肤浅、我就是靠外表吃饭的，我就是靠外表吃饭、啊。是，不是那年我真的觉得很厉害，因为当年我还年轻的时候，就是年轻的时候曾经有想过要当电竞主播、电竞赛评。那现在也可以啊，哎、欸，大家想象一下这个，如果假设凤梨妹去，你如果去播英雄联盟，然后这边大喊转转转，哇塞！会被观众打吧，在主播台上喊转转转。不是你的排位搞不好比台面上的可能部分的主播都还高哎、欸，白金算不错了。排位只是浮云，而且哦，我们讲到为什么叫凤梨妹，因为其实是之前在就是公司的同事帮我取叫凤梨，那时候星海要。就是取 ID 的时候，因为凤梨已经有人用了，所以就想说好吧，因为我是女的，那就多加一个妹，所以就叫凤梨妹。哦，所以是这么可爱。所以凤梨是当初同事也觉得你很招财、很吉祥的意思，是不是？其实也不是哎、欸，是一个很无聊的原因，就是年轻的时候桌上摆了很多海绵宝宝的娃娃，那因为海绵宝宝住在深海的大凤梨里，所以就是同事就会开玩笑叫我大凤梨大凤梨啊，就好像叫的也蛮顺口的，就从此以后本名就变凤梨了。哦，所以竟然是海绵宝宝的关系哦。对，但是就不用探讨，觉得很丢脸，我后来把那个娃娃都已经尘封了。对，因为只讲凤梨是不一定会讲到海绵宝宝，但是如果你这样讲，我大概就可以理解了。那来跟凤梨，那我就直接叫你凤梨妹哦、喔。那直接跟凤梨妹来聊一下说，
就是因为其实老实说，以很多男实况组都开很多年，但是很多女实况组都可能有的很多女实况组开个一年啊，开个两年，她可能就消失了、啊，可能有的去当兵啊，有的去生小孩啊，有的去结婚。那你算是，虽然说你不能说是产很每天每个月很密集开，但也算是持续有在开，然后四五年蛮久的实况组，对不对？跟我们聊一下说，说你一开始开实况大概是多久以前？我是2013年的年初开始开到现在3年多。三年多吗？怎么感觉十几年了？也是没有啦。我记得三年多那年，好像是那时候，好像那时候也是实况刚起飞的时候。那时候实况还没有现在这么流行，现在已经是大实况时代，家里有电脑，人人都可以开实况。对对对，因为其实。哦，所以你是2013年开始播，所以到现在大概就是三年多。对啊，三年多。那当初是怎么样的契机让你想要开始去做所谓的电玩的实况？哦，其实那时候在开实况前就一直有在打英雄联盟，然后其实本来只是开给大家有在打的几个战友大家一起看，然后看着看着，那时候也没有想过说，因为那时候其实也没有什么人在开实况，不知道这是一个怎么样的世界，所以只是为了说，让战友可以看你打积分的情况，看我超强，技术超好，这样可以炫耀一下啊。没想到后来就是开始有一些陌生人开始会看。你说技术超好，所以你在三年前就大概是白金、钻石左右。那当年还没有分什么铜牌、银牌、钻石、你就那还是一两千分、两三千分的那个年代。对对对对，那个年代。所以那个时候大概几分？大概八千多。八百分的地狱。你在八百分？对，八百分是铜牌地狱。八百分有点难呢。事隔半年后，我就有所成长，打到了1300分，1380分，我还记得。然后什么？因为打到1380分，我觉得很高兴，我就犒赏自己去吃了胡同。然后从此以后，上了金牌也要吃一次，上了白金也要吃一次，上了钻石也要吃一次。哇，那你如果假设你在卡在钻石、白金区间，这样来回掉下去又上去，掉下去又上去，不就可以一直吃？对啊，对啊，就是从白金掉下金牌，再回到白金，我又回去再去吃一次。哇，真的是给自己一个目标。所以有的时候你在送头是只是因为肚子饿就对了。不是，我是认真想爬分。你刚刚讲的一个，我也不是很确定。你刚刚说你吃胡同，胡同是一家餐厅吗？它是，你住台北吗？我住台北，但是我住在台北的很边缘，我在新庄这里。胡同是一家，你是听到新庄在翻白眼吗？还是不是没有、哦、没有哦，我是说胡同是一家很好吃的烧肉店、哦，你有空可以去吃看看。哇塞，所以你收他多少钱？直接在节目上面这样讲，真的很好吃啊！不信你问大家。哦、好好好好，因为我奇怪，我觉得我也算懂吃，但是就不好好，那下次试试看，下次试试看胡同。嗯，好那。因为大家如果有在长期 follow 凤梨妹的话，就会知道，当然最近凤梨妹开台开比较多了，但是其实凤梨妹你应该不算是正职的实况组嘛，你是有另外一个职业的，对不对？没事，我刚刚听到正职的实况组、啊，我想说我这人很不正职，是不是？所以你是说我没有其他的工作？你很正职，你很正职。对对对对对，就是你正式我有其他的工作，正式的工作，正式的工作。Okay, 对啊，其实我不是专职开实况的，就是我一直就是打从开实况的时候就一直有正式的工作。哼，那方便跟我们透露是什么样的工作吗？哦，当年开实况的时候，我很少正面回应这个问题，但是是合法的吗？如果不合法，我就不问，我就不问。哪一家不合法的看起来会想请我？不是啊，搞不好你在讨债集团，你是负责敲门的那一个啊！要勇敢一点啊，转转转，来勇敢一点这样子。很过分哎！不是因为你说你没有正面朋友，我有一个朋友他曾经赖我说，昨天我朋友说他昨天去。这边可以讲，他说他去嫖，他发现一个人很像你。我说是哦，然后他就说，可是我跟他说，
是凤梨耶，怎么可能啊，谁会想要花钱去？不是你的朋友男的，然后跟你说他到一个女的、啊，女的怎么会遇到一个长得像你的？是一个男的长得像凤梨。我女的朋友，然后他说他有一个男的朋友去，现在还没，现在十二点，对，他说他去嫖客。重点是我朋友还不帮我讲，他说他觉得他就说怎么可能，谁会想要花钱去找凤梨啊？不是，重点是长得像凤梨妹你的人，还是说他人长得像一颗凤梨？长得像我。哇塞。对，那应该蛮正的啊，蛮可爱的啊，蛮可爱的。我觉得真的吗？你这么会说话？不是，因为我想聊天室现在目前大概1700人，大概应该有1500人以上同意凤梨妹蛮可爱的。对啊，那哎、你真的还是完全没有正面回应到，所以你的工作是？哦，我的工作当年开的时候，其实我差不多有6-7年都在游戏业。真的假的？你在游戏业？只是我很少正面回应，然后因为就是到了6-7年我是做游戏企划的。哇、哦、所以你的一些实况，哦真的假的，是什么，那可以跟我们透露是什么样类型的游戏吗？什么样类型？当年是做一些RPG 啊之类的。那所以是大作吗？还是说就是那种很低调的作品？比较有名的，曾经参与过的案子，就是那种挂网的 RPG。不过因为后来就是这一两年，就是和朋友现在在创业，哼。哦，所以就不在游戏业了。嗯，现在在做软体。嗯、在做软体哦，所以是类似页游就对了。夜游，当年就是我进入游戏业的时候是做端游，哦，是端游。当年、那时候还是端游时代，后来夜游只红了一下下，然后后来现在就是手游时代了。哎、你是游戏业的，我觉得你解释会比较清楚，因为对我来说，端游跟夜游不是一样的吗？你可以简单跟大家讲一下说端游的跟夜游的差异在哪里吗？端游跟夜游，简单来讲的话，就是端游要开一个程式，要开一个游戏端；网页游戏的话，就是开网页就可以玩了。哦，所以你那个时候，哦，所以假设像魔兽世界，它就算是端游。它端游，对，端游会比较麻烦，它会需要安装啊之类的。那如果像开心农场，它就是夜游。对对对，让它开网页就可以玩了。哦，这真的是老人才会知道呢，像我们就是不是很清楚哎。像我现在都是玩手游。我是老人，你是年轻人。不是你也蛮年轻人，你也蛮年轻。所以你的正职是游戏企划。那我插出来问一下，因为我一直有在观察、啊，里面你的实况算是蛮有质感的，包括背景音乐也好、啊、包括那个面板也好，甚至那个很可爱的那个凤梨的 Q 版那个凤梨。那你又提到说你是在游戏业当游戏企划，那这些图素是你请朋友帮你画的，还是你自己其实就会画画？哦，那是我画的、啊，其实那个没有到顶专业，但是蛮可爱的，你还做成 GIF 档嘛，对不对？哦，对啊，对啊，因为平常会一些美工软体，所以那些实况界面还有那个凤梨都是我画的。哇，所以真的是哎，蛮、欸、有才华的哎，你太吹捧了。不是，真的蛮有才华，因为你知道我账面上打开来，假设前10名的女实况组，大概有9个。他是不会有这种面板，他只会有跑马灯，说前10名的抖内是谁啊，订阅是谁，就是有面板的人不多。然后我一直在很好奇，说是别人帮你弄的，还是你自己弄的？所以、哦、没有，我自己弄的，因为没有人要帮我弄。我可以介绍别人帮你弄，只是可能弄的不会比你自己弄的好看。可是说真的，那种有面板有画画，人也没有比较多。对，是没有错。是没有错，我跟你讲另外一个更心酸的故事，就是如果我们的直播上首页，其实人也不会变比较多。真的吗？真的，但是我们待会就会聊到了，就是凤梨妹为什么近期当中会爆红，我觉得是跟她的很多特质有关系哦、喔。那你刚刚有讲到说这个因为凤梨妹本身有另外的，一直都有另外的职业嘛，并不是专职全职的这个实况组、那包括这些年来。你的同事或者是长官知道你是实况组吗？
大部分都知道。因为游戏圈其实很因为如果假设是传传、哦 对因为如果是传产的话，可能大、哦、对老人不知道，传产可能不会知道。可是偏偏大家游戏圈平常关心的事情就是这些事。那你自己本身在游戏圈啊，那假设你说你之前还在游戏业当游戏企划的时候，会不会有长官或者是同事就是怂恿你或者凹你说，哎、欸，要不要直播一下我们自己家的游戏？哦，会啊，会啊。那你有试过吗？还是就很抗拒不要？说这个粪 game 我绝对不会播出这样子。还好啦，我觉得粪 game 还是有粪 game 的市场啦。嗯，你说粪人在玩就对了。不是，你是。那你的意思，这也是粪人做出来的、啊？我没有，我没有，我没说。做出来的粪 game 给粪人玩。我没有，我没说，我没说。对啊，曾经有偷偷就是也不算，但是当然就是自己公司的案子的话，偶尔还是会免偷偷撒泼一下。哦、偷偷撒泼一下，就是偶、哦、偷偷，可是你就在直播了，要怎么偷偷？就是。哦，可能会在粉丝团偷一下，或者是叫一些比较熟的观众、哦欸、一起来玩一下这样。那有没有遇到说那种可能比较老的长官，或者是跟你不熟的，他会很讶异听到说你是游戏实况组，很讶异，然后说什么？哎、欸，就是你可能平常在公司的形象跟在，就是因为我们都会觉得说游戏实况组可能放很开啊，然后很高调，会做效果这种的。那跟你平常在公司的形象是相符的吗？还是说你都就是这样子的人？好，可是我觉得好像大家不会太压抑，因为可能平常就是会跟大家一起开玩笑的那种人，或者是被开玩笑的那种人，所以还没有人觉得压抑耶。所以你平常上班就是突然就是可能在回 email 回到一半，突然大唱说。我是大金刚，没那么夸张啦，没那么夸张、哦，对，没那么夸张，没夸张。但是就是大家知道你的个性，就是可能会去当实况组的那种感觉，就对了。可能就不是那种很文静、很有气质的吧。是，那我这边来问下一个问题哦，也是最近我想可能很多观众，目前聊天室很多观众。因为你知道其实实况，我想凤梨妹应该有很有感触嘛，就来来去去，有些当初还是学生在跟的观众，他可能毕业之后就没有空看实况了，那可能你有很多新观众跟老观众，那很多新观众其实是从这一波大概从九月底十月初就是你爆红之后呢，他们得到的新观众。那来问一下凤梨妹，就是你开了这么久的实况啊，你刚刚也讲到说，有的时候实况组总会有低潮嘛，有的时候可能一两千人掉到一两百，然后一直在一两百，然后最近又爬回到两千多。那你跟我们聊一下，说你最近爆红的感想，有没有吓到？老实说，爆红这两个字太过了，我觉得没有到爆红哎、欸，顶多是可能最近的确有突破一些人数的新高，然后我也不知道为什么。那不过我是觉得，就突然发现可能 PPT。大家就会开始以我名字当标题，可是就写得很像是副本推广，就是遇到 BO5 遇到凤梨妹有感，开始写是怎么样跟他打，怎么打。我看完我就觉得好像在写游戏攻略，也是经历了一场什么魔兽推副本，好不容易成功了，要上来分享一下的感觉。那人数的确最近开始有几千人，会觉得好像开实况开了三年多。就是第一次有 Alan 比较还蛮多的感觉，那可是我又觉得下个礼拜就会开始可能就掉到几百了，然后可能 PPT 就会开始说凤梨怎么黑了，凤梨妹是不是过誉了，凤梨过气了。你很了解，必须，你很了解他们的标题的形式哎。一定是这样的、啊。凤梨妹的口袋是不是不够深？凤梨妹是不是都不练脚？凤、啊、梨妹是不是应该换教练？凤、啊、梨妹的 Ben Pick 是不是有问题？对啊，对啊，就是凤梨妹越来越无聊了，看来看去都是死歌，唉，真无聊。已退订阅，已退追随。所以其实你还是战战兢兢的，你没有说因为这一波拉起来就觉得说哇，这个台湾圈的英雄联盟的实况的观众终于懂得我的强大的地方，终于懂得欣赏我了。你没有这样子得意一下，偷偷就是躲在棉被里窃喜，这样偷笑。哦，好啦，我这个人最诚实，我就想说，
终于三年后，你们终于发现我很强。所以其实你还是有一点点这种，还是有一点这种想法吗？就是会觉得说，就是老实说，我三年来打来用来用去都是用那一只，打来打去也没有变弱，也没有变强。那也大家终于发现我的技术了，还是有一点高兴。不过也不会因为这样子就觉得说好像红了，或者是说如果之后人数掉了就觉得哭哭，夜里夜里哭哭那种感觉。梗是什么母猪母猪的梗吗？是，对啊，怎么会夜里哭哭？我觉得这跟我不是专职做实况组也有关系，不会看得这么重，因为我纯粹还是就只是喜欢打电动，跟大家一起打一起看这样。对，因为你刚刚讲到专职实况组，这边就牵扯到了我要问你的下一题哦。因为你其实爆红这件事情应该至少持续半个月以上，那我们保守一点讲，至少你平均应该稳定都有2000人以上，多的话我有看到五六千，就是可能同时段里面都是台湾的英雄里面至少前二名前三名。那我刚好前天遇到这个我们的统神，我有跟他聊到你，他说也是正面的感受到你的威胁，最近他说有空会回去研究一下十哥。有他说他跟国栋偶尔会看你的台。好，这不是重点，重点是我想问你哦，就是因为你最近这半个月爆红，说真的半个月你也不能说很短了，至少还是维持一阵子，因为有些实况组他可能真的昙花一现，他可能就红个两三天然后又掉下去了，那你至少有拉到两个礼拜左右，那你有没有开始认真的考虑要去当专职的实况组？其实我一直都有考虑说会当专职的实况组，在我是说认真，在我65岁退休的时候，因为65岁要开始专职实况。对啊对啊，因为退休之后没有什么事干，那时候就可以专心开实况。你说65岁？或者早一点，55岁、60岁也可以啦。哦，所以你那个时候操作会不会操作不来？应该不会吧，而且那时候应该也不是英雄联盟了，说不定已经是别的游戏了。你刚刚说什么？说不定那时候已经在红别的游戏了，比如说《星海三》啊，星海到《星海五》了，或《英雄联盟二》了。但是我是认真的，我不是跟你们开玩笑。所以，如果你的死忠粉丝一直要等你专职做实况组，然后可能比较频率比较高的开台，可能要等40年。在30年左右应该差不多啦。在30年左右就是65 是差不多，就是退休的时候，退休的时候，因为那时候就没有什么事情要忙啊，然后也不太用工作，我就可以天天开了。哦，所以等于换句话说，你现阶段就是以年轻的角度来看，你现阶段你还是没有要去放弃你现在的这个正职的工作。对啊对啊对啊，所以是那你可以再偷偷跟我们分享，说是你现在在做这工作，是不是有什么点很吸引你？因为我说实在话，我跟大家讲，我觉得能够当实况组的人，我们都是渴望舞台的人。那说真的，你现在得到这么多的观众，这是一个很大的舞台，对你来说应该也是蛮有成就感的。那为什么是什么样子的另外一边的吸引力，让你觉得说你还是要 keep 住、保持住你另外一边的工作不放？是对，因为我觉得。工作是我的另一个舞台，对啊，就是也不会想要把，我觉得把实况当成真正的正职的话，我觉得我可能就会真的，例如说今天可能掉到999个人，我可能就会凤梨凤梨夜里哭哭了，对，可是我一直很喜欢。现在不会因为人数多而高兴，或者是人数少就觉得在夜里要偷偷哭那种感觉。对，所以简单讲就是你希望说实况这件事情对你来说当然是舞台，但是是兴趣，然后不要得失心太重就对了。对啊，因为我觉得它如果变成真正的工作的话，不是那么的稳定耶。对对，实况组的工作真的是其实任何 SOHO 组 的工作都一样了，就是比较不稳定了。所以这边看来凤梨妹短时间内还不会考虑说去成为这一个专职的实况组。那聊完要不要专职这件事情之后呢，让我们来聊一下这个你的英雄联盟的技术哦。就是我想你最为人所熟知的就是你的死哥嘛，直接是死哥本人，甚至我看很多知名实况组，像
像我今天哦，真的不胡乱大家，我今天看国栋一个精华，国栋在玩死歌的时候就说我的凤梨妹。他直接把死哥称呼为凤梨妹，就说我的凤梨妹好强啊，然后那边投，这真的真的，大家可以自己找 VOD， 我就不贴连结了。那我想你玩死哥已经玩到一个境界，是说全台服的人可能有很大一部分都知道你就是死哥本人，跟我们聊聊死哥当年是为什么样的这一个契机让你去玩这只角色，然后会有这么狂的一个走位。你说就是当初对当初为什么会这么爱玩死歌？其实我在也是还没有开实况以前就已经开始玩死歌了。那时候只是大家英雄联盟都还不知道怎么玩，就没有一个。现在大家都有教科书哦，大家我们要先农15分钟之后，我们才可以开始打团哦，然后25分钟才可以吃巴龙哦。大家心里面都会觉得要这样玩，可是当年就是那种什么，可能随便盖伦跟那个乌尔加特一起走下路，大家都不会有意见。那种年代，那时候。就有朋友跟我说，有一只英雄可以大绝打全地图，打所有的人。然后我就哦好，那玩玩看。然后玩了之后就开始爱上了，然后就一直玩到现在。所以并不是说你先玩了其他角色，然后才发现说，死哥是死掉还有输出，而是一开始很早期就玩了死哥。对啊对啊对啊，然后就一直玩到现在，而且后来那时候开台前就已经有在用死歌爬分，然后发现还蛮好爬的，就很轻松就爬到白金钻石，就对。对，哇塞，好厉害哦！那来聊一下死歌的初衷，因为我想大家顺便跟大家介绍，如果各位对凤梨妹不熟的话，我想凤梨妹近期会爆红的一点就是她的死歌的玩法非常非常的有代表性，包括了她非常的勇敢，然后呢。非常的出装，你出装是不是永远就是那三件呢、啊？时光、惊人跟什么？我通常看到惊人游戏就结束了。对啊，所以我通常只讲到惊人，我就跟大家说后三件是中段班，你们要先前段班学好之后才可以来上中段班。后三件我是会因应对面角色出装的啦。只是前三件前期大家也都嘛差不多，所以先出那三件就差不多了。所以假设以服如果时间打到50分钟，让你出到第四件第五件是不一样的。当然不一样。真的吗？因为我真的没有看过耶。那你可以举例一下，例如说你对上谁第四件是什么，对上谁第四件就不一样。你讲得出来。可以。通常第四件的话，时光鞋子惊人，第四件的话我会出冰杖，因为那个时候已经在打团战了，所以打团战的时候出了冰杖可以帮队友轻轻松松赢得团战，因为对面就会被缓速，然后马上就可以硬开一波。然后第五件的时候，第五件就要有所选择，第五件我会看对面是什么样的角色，如果对面是那种鞋很多的角色啊，我就会出面具去烧他们。那如果对面看他们魔，每个人都买魔防，买了很多魔防的话，那我会先出虚空。那如果已经超级大顺风，就是对面已经被打成猪的话，那我就会出死帽。而且他们如果又不出魔防，出死帽直接撑伤害一波压进去。所以你是有机会出刚刚讲的那些装备的。有啦，有。你不要不相信我，因为我最近，因为你知道我采访任何人，我都会做功课。然后我最近这个礼拜我蛮常去看你实况，然后可能是因为你太强了，一下就是30分钟就结束。我通常只看到有啦，我最多有看过出兵仗，对，最多我看到出兵仗。那我相信在那时候就已经差不多要结束了。对对对，我相信在另外一个平行世界里的凤梨妹是有出到第六件装的。我们就这样相信。好的好的，太好了。那讲完死歌之后，其实我觉得凤梨妹她令人印象深刻的，除了她死歌的玩法之外，另外一点其实是你的 EQ。我想问一下，你真的算是 EQ 非常非常高的玩家？你不管是对队友或者是对观众，你的 EQ 都非常的令我佩服。我觉得台面上很多开了很多年的实况组都不见得像你有这么样的大度啊，然后能够就是不理屁孩啊，不理那些来乱版的。那先讲游戏中的 EQ， 你游戏中的 EQ 是你从小就从年轻玩游戏就是这样，还是说是实况慢慢磨练出你的 EQ 出来的？
我敢自己说，我打英雄联盟，再加上打英雄联盟开实况到现在，没有因为打游戏生气过。你从来没有嘴过队友，嘴过队友。嘴哦，要看对嘴的定义是什么、欸？哎，要看嘴的定义是什么。就是你可能打字是有一点浮夸，有一点油，但是你是没有震怒的，你从来没有想要急或是告任何一个队友。我只是跟他们聊天而已，其实我是真的都把我的队友当成我的朋友，我们一起要来赢得这场比赛。对，所以我是跟他们聊天，例如说他们打得好，那就会鼓励他，就说，哎、欸，你玩得不错哦，你是不是很擅长玩这支？我听说你，最近就是你是要称赞别人，就是假设你队友是牙术，然后就问他说，哦，你没牙术，就是你的口气可能是，哦，你没牙术啊，好厉害，但他听成是，哦，你没牙术是不是？然后牙术就俩公，是不是有遇到这种明明你是在捧他，但他俩公的？很奇怪、欸，通常我觉得现在英雄联盟玩家都怪怪的。我是真心称赞他，我不是酸他，当然是他做了一点什么事，他有丢球给我，我才能称赞他、啊。可我发现英雄联盟玩家好像都长期被骂，被其他的召唤师训练出来，就觉得只要打了什么字。打了什么字，你就是想呛我，所以今次啊，我说，哎、欸，你玩的不错哦，帅哦，太神了。他通常得到的回应都是，干，你闭嘴，你再讲我挂哦。哎，你再说一句话，你试试看，闭嘴。哦，所以这边要跟大家讲，就是如果正在看实况的人，未来在这个英雄联盟，可能假设白金、钻石，或是未来大师、精英的排位排到凤梨妹同队，他是真的在称赞你。对啊，就是你真的跟你朋友玩的时候，你朋友不会跟你说，哎呦不错哦，你就是玩得很不错，刚刚很溜哦。所以我是真心把他们当朋友在一起玩。所以也不会，所以从来就是打这么多年数千场的，你应该有数千场的英雄联盟嘛？哦，数千场都快五千了吧？快五千场都没有生气过？没有哎、欸，可是因为。队友都先生气啦、啊，先生气先赢。就是你可能是想生气，但通常队友先生气，你就没办法生气。没有哎、欸，可是我真的没有生气过，因为我觉得就玩游戏啊，我找不到生气的点。那你的那好，假设跳脱游戏啊，假设我发现其实你在以实况组来说，你对观众你也是很大度的。例如我像我昨天去看你实况，你就聊到说，你就说有一个人在洗屏，然后洗了六七个小时都在洗屏，然后都在呛你。然后你说这种观众就是你的，你说我铁粉吗？对啊，对啊，你的铁粉啊，就是、哦、我铁粉都是那种，你这废物，你一定是买分，你玩的这么烂，不要开台好不好？长得这么丑，脸这么大，开什么台？赶快关台！可是他很妙，他会洗个，我开了八个小时，他就会跟八个小时的台，而且我看过很多，是我每次开好他都会来。哦，真的、哦。对啊，他其实是你的，他算是一种 M 倾向的死忠粉丝，就是觉得啊这个好雷啊，看不下去了，可是啊八个小时啊好想看，可恶为什么这样子？对，那你有没有就是很好言好声说啊这个某某某，你这个八小时前跟八小时后都在我的频道，也一直频率性的发言。要不要订阅我？你会这样子跟他沟通吗？哦，还好啦，我是看到说可能。都是观众先受不了，可能观众会跟他开始要吵起来，我才出来劝架说你们不要欺负他，他其实很忠实。所以其实平常就是那种很乖的观众啊，很乖的订阅的干爹，就这样称赞你什么的，你没有什么反应，然后反而是狂喷你，你还会说啊，他是我铁粉，不要再喷他了这样子。还好，除非那种真的讲得太过分，讲得太色情啊，或者是说骂观众。然后我这台你骂我没关系、嗯，但是不可以骂观众。然后或者讲的太色情，讲的那种不知道去网络哪里看来那种很龌龊、下流、肮脏、低级的字眼，才会去 ban 他。对，所以因为你刚刚说在游戏中你没有生气过，那在实况中，因为我看过你上别的节目，你说你是说在实况中，如果有人去骂你的观众，你是会有一点生气的。嗯，可是不是那种真的生气，我会直接把它ban掉，就不可以这样，哦，不可以这样，对。
所以你真的是跟优格姐姐一样，就是走圣光路线就对了。没有，其实没有那么圣光啊，因为我们今天聚集在这边不就是来 play 的吗？你就觉得开心嘛，就是开心比较重要。那、啊、今天是来玩游戏啊，所以真的没什么好生气的。对，因为我这边要再跟大家讲，就是各位如果是之前没有看过凤梨的台，或是对凤梨妹的台不熟的话呢，其实凤梨妹算是一个，就是看她的台会不知道为什么就觉得很开心，因为包括实况主自己本身不太会生气，然后就出现很多很无厘头的一些对话啊，或者是一些订阅的声音啊，或者是一些背景音乐等等的，我觉得是很酷的哦。那我们来问下一个题目、哦，就是因为凤梨妹你前面就提到过，你从13年就开始实况，那个时候实况其实也得到了一些能见度，然后也上过了一些节目，我查了一下，包括你上过麦卡贝嘛，然后也上过、你自己也曾经有过一个节目是跟杰哥的这个汉子与妹子、对不对？对，然后你也上过一些电视节目，那你上的这些节目当中有没有什么桥段或者是什么地方是让你印象比较深刻的？印象比较深刻的大概就是你说的刚刚那个游戏圈嘛，之前跟杰哥一起去上的节目，就觉得每次可以看到杰哥蛮开心的，就觉得他就是认识他以前，可能因为他胸部比较大，所以会觉得啊，他就是一般的那种胸部大的那种，想要用胸部吸引人的那种妹，但认识她之后发现她是一个非常务实非常朴实的一个好女孩。对，然后一直有联络到现在、所以你跟杰哥现在还是好朋友。对啊，那因为我看到你在麦卡贝啊三年前在麦卡贝的时候，像这张照片你大概可能可以看到，就是统神坐在你的左边，那个时候统神很青涩、那你有跟统神有互动吗？互动哦，对，互动。你那是嫌恶的表情吗？没有，我觉得统神一直到现在都没有变啊。他因为其实我跟统神也算熟，他本人其实很 nice。对啊，那时候只觉得说他在网路上喷啊嘴，可是其实他本人就是蛮客气的，蛮客气的。对，所以这边其实大家不要看凤梨妹，因为我知道你很多新观众，不要看凤梨妹好像最近爆红，其实凤梨妹之前就上过很多节目。那我来问这个下一题，这个我想我不知道对你来说算不算是还会痛哦，就是也蛮多人知道的，你在2014年曾经被诈骗了29,989块钱台币，可以跟我们简单讲一下这个故事吗？怎么会被骗啊？哦，好，那天还好啦，也没有到真的很痛，就是那天是我记得是一个假日，我就刚睡醒，想说啊晚一点要出门吃饭，然后我还开了台，我就开着台去洗澡，对，我开了台去洗澡。你是说洗澡的时候那个视讯？有照著，不是那一天、你是说你一样一如往常的挂网然后去洗澡？不是，就是我那天洗完澡就出来了，对，我那天洗完澡就出来了。我想说开，我忘记我有没有打，但是我想说哦好，我先洗个澡，等一下关了台之后晚一点要出门，然后我洗完澡之后因为假日刚睡醒，结果就有人打电话给我，然后说你是不是前几天有买什么东西，在网络上买了什么东西，那你什么你刷卡不小心帮你弄成12期了什么的，然后你要去取消。我那时候很急，我想说我等一下要出门啊，所以我就直接说那好，那你赶快跟我说我要怎么解决这件事情啊，然后他就说好我教你，然后他就开始说我等一下会请银行打给你，然后他说你拿出你的那一张刷卡的提款卡，然后你跟我说那个电话，然后我不知道为什么脑波很弱的就哦好，我就去那个背包里面拿了那张提款卡，然后把电话念给他，他说好，等一下银行会打给你哦，结果他就等一下银行真的打来了，然后我才知道哇现在科技这么先进哦，他可以复制一模一样的电话号码打来。 对，就来电的号码是一样的。对，然后更对啦，只是我被骗之后我才知道说人有时候脑波很弱的时候就刚好就会中招啊，就那个时候你刚好在可能在忙在想别的事情。对，我那时候一心只是觉得说我等一下要出门，那你赶快跟我说怎么解决这件事情啊。然后就被骗、
对，那怎么会是这个数字？他就叫你按密码什么，是不是？哦，因为一天汇款上限就是30000块啊。然后，而且重点是，我觉得这跟行业也有关系。因为我这有提到以前游戏业的嘛。嗯。那他就说你去提款机，然后他就说，我叫你用提款机取消你的12期什么分期，不小心弄了12期的分期付款，然后。他就说你先按汇款，然后你输入一组代码，你先输入一组代码，然后我就觉得说，因为平常有时候在测试机器，什么时候是真的有测试代码那种东西，我就信他了。然后他还故意叫你操作一次错的，没有汇款成功。然后他说好，那等一下你输入另外一组，然后会出现一个按钮，你要按住那个按钮。然后你就按了，所以你因为你意思是说你在替自己辩解，是说因为你那个时候在游戏业，那游戏业本来就很多 debug 啊，或是很多东西没设计好。这件事情我觉得是很稀松平常的事情。然后他说你等一下按住那个按钮，按住之后我这边就可以帮你检查什么挖沟，然后帮你做一个取消的动作。然后我按住，我想说哦。OK， 我还真的想说要找那个按钮，想办法按住它，结果就不小心就汇了29989出去了。哇，那你大概到什么时候才意识到说完蛋了，钱被骗了？哦，因为我会，他说他29989，他说这是一组密码，然后他说你就按确定，然后就29989汇款成功。那汇款成功的时候我还没醒。然后我就说，哎、欸，他说汇款成功，哎，然后他说，哦，你现在非常的危险，你的个资现在已经遗留到上面了。他说你随时都会成为诈骗集团盗取个资的目标哦。他自己就是诈骗集团，他还这样跟你讲。对啊，然后我就想说，哈，有这么严重吗？我是没有被吓到啦。我是觉得说，我只觉得说，啊，靠，就你们的问题啊，你要想办法帮我解决啊。然后直到他说出说你现在去那个柜台，然后你先提领，对吧？他叫我提领40000块出来。然后哦好，我就提领了40000。我真的你除了汇了30000块，你还领了40000块。对，我还提领了一叠钞票，然后我还很紧张，而且重点是我在提款机前面，我还很怕后面的人觉得说这人是不是看起来正在被诈骗啊？然后其实就是在被诈骗。所以你当下有想过诈骗这件事？我必须要表现的我不是正在被诈骗的感觉，因为我拿着电话嘛。所以你还就是展现一个贵妇的样子，觉得平常领个30000稀松平常，就今天就是吃个宵夜领个30000好啦，就领30000。对对对对对。我原来是这样子，所以也没有人来阻止你。没有。然后我就真的领了一点40000块，赶快塞进包包。然后他说：“你现在身上很多现金，很危险哦。”他说：“你要去柜台，你知道买卡吗？”然后我听到这句话，我就顿时醒了。因为你是游戏业的，一听到买卡就对啊，就懂了。对，骗错人了。听到买卡，我就整个醒了，我就觉得哦，被骗了。所以只被骗30000，赚是这样吗？对啊，赚，而且还有拿回。1001块哦，赚！为什么是拿回1001块啊？因为我马上就去报警，然后报警之后，事隔9个月之后，某天银行打来说：“哎、欸，你是那个被诈骗的那个叉叉叉吗？”然后我说：“我虽然很不想承认我是，但是我说嗯是。”然后他就说。你那个有，就是因为其实你报警之后，他警察会帮你冻结那个账户，然后刚好冻到我这边的时候，可能冻到1001块，所以我还可以拿回1001块，而且我确实有去银行把它拿回来哦。所以你是说你，你假设他们有可能马夫或什么在领钱，领到剩1000多块的时候，账户被冻住了？对啊，对啊，对啊，因为他骗了很多人，他骗。所以你领到1001块，你也是觉得赚。赚啊！因为其实9个月后已经忘记这件事情了，就好像捡到1000块的感觉。1000块，哇！只是去领的时候蛮丢脸的，因为他说你要亲自去银行领。然后当你去到银行的时候，我说我是那个什么什么什么。然后他说，欸，是那个诈骗案的那个被诈骗的，他要来领他的1001块，然后一个通知一个，哦，好，我帮你找。欸，那个是那个被诈骗的那个，那你他101块，你拿那个什么单子给他写，不会打分机哦，一定要这样，等到他整个分行的人全部都说，哦，就那个被诈骗的那个。对啊，
那个 Vicky 这样子，哇。对。不过就是跟大家讲，因为后来我观众也有被诈骗，然后而且我后来发了诈骗心得文，还有很多不认识的人来说，他也被诈骗啊什么的。那很多被诈骗的人第一个问题就是说，到底要不要报警？就觉得好像报警也没什么用，的确啊，报警没什么用，但是一定要马上报警，因为我真实案例，因为我报警报得快，所以我还是有拿回1000块。对对对，所以没报警，连那1000块都没有。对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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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对啊。那你被诈骗的那个当后来那几天，你跟观众讲这件事情，观众有没有抖内安慰你一下？好像没有哎、欸，真的假的？不过那时候有感受到还蛮温暖的，就没有懂那次是温暖在哪里？87877，哈哈哈！长这么大还会被骗，哈哈哈哈！你是说这样呛你，你觉得很温暖？没有啦，我说很温暖是说那个时候朋友有一些厂商朋友知道被诈骗，然后他就会跟别的厂商说，凤瑞被诈骗，他好可怜，你要不要发点案子给他？所以因为被诈骗，接了其他一点点案子。所以你会坐在统神旁边，是因为被诈骗吗？那可能哦。哦，你会因为这样子而接到一些工商的商案就对了。一点点啦，但是就觉得还是蛮温暖的。哎、欸，这样跟你聊，我觉得你真的是一个蛮乐观的一个人。这也不是乐观啊，就还好，没有很惨吧。不是，因为你知道很多，就是我看新闻啦，就是我看很多被诈骗的人，不管金额大小，他会得忧郁症呢、啊，就觉得说自己的那个钱就这样没了。哈，可是我如果是被骗200万，我可能也会很伤心吧。应该可是我才被骗29989啊，也很难也很难转账转到200万啦。也是也是也是。对啊，那我来。好啦，聊了蛮久的诈骗，我们来聊下一题啊，就是这个，因为我后来有去查，也不是查啦，我就看你的 Facebook 贴文，因为你最近开台频率很高嘛，可能几乎一个礼拜可以开到4天到5天，但是我后来去查，其实你有一阵子你都会对外说你是诈骗集团，说叫大家不要订阅，因为你开台很不稳定，对不对？对啊。那为什么最近会比较密集开台？是因为观众很多让你很开心吗？还是说最近比较闲？都不是哎、欸，都不是。是为什么？因为寂寞了，我对自己的排位不是很满意。哦，所以单纯是排位的问题。对，很赶耶，11月6号。那你的目标排位是拿外套吗？啊，不太可能啊，今年不太可能，剩下2个礼拜，大概钻4。钻4哦，钻5你还不满足，你要钻4？对啊。可是你现在是白金4还是白金3？现在白金4快3了。哦，所以你待会会继续把它打往3的方向打，对不对？对对对，很快啊，很快啊。所以你也不是说要回馈观众，或是想说继续经营自己的舞台，单纯是要打排位。对啊。所以等到一结算完，连寂寞都打得很勤，好不好？所以一结算完，你又会消失了。对啊，欸，你们结算完记得要退订哦。结算完没有积分可以打，我通常我就是跟着那个季赛在跑的。他那个季前赛版本没有积分的时候，我都超少开台的啊。哦，所以你不会想说开台做别的事情，例如聊聊天，然后是玩玩别的游戏？没有人要鸟我啊。我记得你有玩过别的游戏啊，你之前玩过《斗阵特工》或者是别的游戏？有啦，可是那种通常我就是想玩的时候才会玩，没有打积分那么勤。哦，那你平常假设问一下你玩游戏的那个时程表，假设好不打积分了，那你是玩手机游戏吗？还是玩别的电脑游戏？你说平常自己不一定开实况？对啊，对啊。哦，会玩手机游戏耶。哦，真的哦，所以对啊，对啊。你手机游戏是那种大氪金吗？就是氪到好几万，10几20万？那、啊、不会，我只有我玩手机游戏很少花钱，只有花钱就花那什么跑跑姜饼人。哦，跑跑姜饼人你会花钱哦？对啊，因为我知道花了钱，就是你一花下去，头都洗下去，你就会开始不停的砸钱。不过我平常玩手机游戏，就是我手机里面曾经还被手机游戏塞到整只 iPhone， 然后爆掉，没有容量。你是说 Note 7的那种爆掉吗？还是没有、哦、没有，不是那种爆炸，是容量爆炸。哦，是容量爆炸。对对对。
对，那各位，如果你是这个凤梨妹的始终观众，我想你可能要，你们要想办法让凤梨妹感受到说，除了打英雄联盟之外，玩别的游戏，你们也会来看，他才会比较持续的开台，是这样子吗？对。所以你还是心中有一个底线，就是说，虽然说人数多寡，你的这个心不会很重，就是你的那个不会很在意，但是你还是有底线，还是要可能。可以给我们一个数字吗？你觉得你开台多少人？200人、100人吗？你愿意玩那个游戏？哦，100。100，所以只要100人，你就愿意开台玩那个游戏，这样？对啊。好好好，那大家到时候也是请大家用你们的热情让凤梨妹持续开台哦。好，那我们来问下一个问题。那这个问题我个人也很想知道啊，就是，你有一部分真的是很狂哦，就是你很多的地方都是一个正面的模范，包括你 EQ 很好，包括你死哥真的也是打得不错，然后西格斯也玩得很好，然后呢也不会凶观众，也不会嘴队友，然后很乐观。但是你有一点是让我百思不得其解，为什么会去挂网挂十几个小时？而且你知道吗？我作为一个实况主啊，输给一个人数，输给一个挂网的台，你知道在你下面的那些二三十个、四五十个实况主，有些很多还是专职的。情何以堪？你是想要呛我们这些人吗？还是你这些乳蛇这样子？是这样吗？谁知道为什么挂完会有一堆神经病在那边？哦，所以你觉得？我觉得很奇妙，而且我只是我没有常常，没有常常吗？我最近没有，最近就两次不是吗？没有常常，就一两次而已，真的是。我那天洗完澡，我去床上看一下《甘味人生》，然后你是说三立电视台的那个《甘味人生》？对啊，我每天都看，这是我最喜欢看的电视。所以如果《甘味人生》一天播6小时，你可能开台时数会少。哦，会啊！我每天都要把每天的《甘味人生》看完。哇，好酷哦！所以好，你继续讲，看完《甘味人生》然后呢？就睡着啦。可是我是一个很容易睡着的人。我是一个很爱睡觉的人，所以你对啊，我如果没有开台的话，你们可能有时候觉得我假日没开台，可是我可能假日我是从前一天晚上10点11点睡到隔天晚上9点10点，然后起来找东西吃，然后我对。那你是说今天晚上11点睡到隔天晚上9点，那是20个小时哎、欸？对啊。假日就是如果我没开台也没有出去的话，我可以在家睡18个小时、20个小时、22个小时。所以你是类似那种冬眠性质的这种狂睡，就对了。就很喜欢睡觉。哇塞，好猛哦！那你开台的，你开实况的电脑跟你的床是同一个房间？对啊。所以如果假设你睡觉睡到一半打呼什么的，会被收音收进去？我不会打呼啦，我是女生哎、欸。女生也好，是。对，我不会打呼啦。哦、只是我你不会觉得很危险吗？就是你在睡觉，然后因为你知道有些实况主会觉得说他平常的，因为有些实况，但你可能不是，有些实况主他开台都在做效果，他可能很怕他没做效果那一面被视讯拍到，所以你不会担心、你就觉得啊忘记关台，你不会说完蛋了忘记关台哦。不会，因为我有一个习惯，就如果常看的话，我的习惯是我只要离开位置，就算我去上厕所，我一定会先把视讯遮起来哦，所以也不会拍到你。对，我有这个习惯，不然要挖鼻孔被看到。那你麦克风有关吗？麦克风哦，不一定会关、欸，不一定会关。那这样，如果家人跟你讲话，可能还是会被收音收进去。哦，还好，因为我目前我这层楼就是只住我，所以不太会有那种家人讲话跟我讲进去的那种情况。因为你知道吗？因为我们对你就是我们啊、对你就是挂网挂十几个小时，然后一来是嫉妒你啊，不，一来是羡慕你的这个人数，二来是。我就跟别人讨论说，哎、欸，这个到底是不是一个故意的？就是在这个正当红的时候，因为你知道，有的时候隔壁有些台会有些操作啊，例如可能被冷冻，然后突然要解冻的时候，可能会有一些操作。那你说，是不是你也是一个操作？就是大家都不挂网，但是就你挂网，然后谁会想到挂网来操作啊？
而且我在我很不红根本没有人的时候，好像就有一次也是睡着，所以终于让我掉出来了。你就是惯性的嘛，所以你很不是只有两次，可是我很努力，我是一个很容易睡着的人。那我以前还没开台前，我可能打那种 online game， 那当年 online game 正红，我也是晚上玩一玩，然后睡着，隔天起来发现我身上超好的装备都掉光了。你说 RO 吗？啊，以前玩金庸群侠传啊，哎、欸，那很伤心好不好？那一件装备都很值钱、欸。我知道。如果真的是很好的装备，什么？对，是可以好几千破万台币。对，为什么我常常玩到睡着？我都是想说啊，我去床上躺个五分钟，然后起来就发现自己是一堆白骨。可是我觉得，因为我觉得玩游戏睡着这个很合理、嗯，很多人都会这样。但是开实况中间站离休息睡着这件事情是很难的。我不是说很荒唐，是因为很多人开实况都是比较在亢奋的状态下，因为他要做效果，他要一直跟观众聊天，所以也证明了，也侧面证明了，其实你开实况，你就是一个很做自己的人，是吗？就很放松。就对我来说，开实况就等于玩游戏，玩游戏就等于开实况。所以其实你也不会因为开实况而特别的紧张，特别的讲话比较小心，都不会。你会吗？你开实况会紧张吗？会啊会啊，我跟很多人聊都会耶，像我跟你分享，我亲自问过，然后跟我说开实况会很紧张的哦。统神、沙梗还有头哥这三个。统神。真的、啊、真的真的，开实况紧张，也不是紧张啦，你不能说紧张，是说关实况的那一瞬间有松一口气的感觉，你有没有？你懂我意思吗？就是觉得说，哎、欸，终于没有人在看你了。啊，算了，你可能很难理解、啊，我们不同世界，我们不同，算了，我们跳过这题好了，不要聊这些男生哈，算了，whatever， 算了。统神会紧张也太夸张了吧？不是紧张啊，就是要。有 mod， 你知道吗？人会有很多 mod， 例如实况主 mod， 或者是肥宅 mod。像我可能平常有个肥宅 mod， 那切到实况主 mod， 我可能就要讲一些比较亢奋的话、啊，或者是一些比较会吸引人来看的话、啊，这样子。但是可能跟因为你不是这样子操作的，所以你可能很难理解。没关系，我们来做一些尾声要问的问题。那来问一下凤梨妹，你喜欢什么样特质的男生？就是比较勇敢的，就不是那种超俗的男生。现在很多男生很超俗啦，真的。你对勇敢的定义是什么？可以有比较具体的勇敢的感觉？是不会龟龟毛毛、畏畏缩缩、想东想西、顾东顾西、怕东怕西的那种啊。所以你喜欢的是那种很阿莎里、很直接的单刀直入的男生。所以，如果一件件一个男的走过来，然后直接看着你，然后可能掏出他的存折说“嫁给我”，你也不认识他，你就哇，好勇敢，就嫁了，是这样吗？我喜欢正常一点、有脑一点的。哦，勇敢，但是要有脑，就对了。对，我喜欢年长一点的。哦，年长一点，然后勇敢一点，对，绅士一点的。哦，绅士一点，勇敢又绅士哦，哇！对，勇敢又绅士。我怎么觉得是空集合啊？勇敢、勇敢、绅士又要年长，因为又绅士又勇敢，可能某些中二可以，但是你又要年长，我想一下。哦，我叫老中二。是勇敢，而且要幽默。好难哦。因为我平常就是。那是不是刚好要有钱？还要有钱吗？不用有钱。不可以没钱。不可以没钱，就是要有钱嘛。也不用很有钱，但是不可以没钱。哦。至少要我被诈骗的时候可以救济我、欸。你讲这个话，我听过很多次、欸，很多女生跟我说，我找男朋友，男生不用帅，但是长得要顺眼。我说那你的顺眼是不是就是帅？她说对。什么感觉？柯文哲、欸，对，柯文哲符合、欸，哎，柯文哲真的符合、欸，哎，那你喜欢柯P吗？柯文哲完百分之百符合，不错，哎，而且他又蛮好笑的，我喜欢跟我一起好笑的，啊、就是可以讲一些没营养的话，然后那你现在有没有什么话要跟？你要不要跟佩奇开战？要跟他拍个战？我比你年轻，我排位比你高，对啊，对我排位比他高。欸，我觉得观众很厉害，他马上想到柯文哲，百分之百吻合，最勇敢、最幽默又有钱，
然后还有什么？你刚才还说什么？又有脑，又有脑、欸，哎、欸、真的不是空集合、欸，哎，是有的，只是可能万中选一、欸，哎、哦，太厉害了，我觉得香饼太厉害了，嗯，好，结论就是喜欢柯文哲啦，啊，结论喜欢柯文哲，啊、对，就那种的。好啦，那最后一题就是，我想也是让比较关心你的观众知道，就是所以你未来几年，因为前面讲过说你短时间内不会考虑当专职的实况组嘛，那你未来几年的人生规划或实况规划是什么？哦，未来几年哦，希望大概一样这样子过下去，然后希望5年后不要发福走中，然后希望在。65岁以前可以好好存一笔钱，然后65岁之后就可以好好当一个专职的实况组了。哎、欸，你想很远呢、欸，我没有听过别人。你知道我访了，我这个节目大概访了7、8个人，没有人跟我讲过65岁的这个时间点，这个时间走、欸。哎，真的吗？对，所以但是也许是55或60，但是我不是在跟你开玩笑。我知道，我知道你很认真。我退休之后就可以。那个别无所求，然后佛放的开台了，就是也年轻的时候要打拼一下嘛，退休了就已经含饴弄孙了，然后没什么啊，没什么好争的了，就可以好好的开了。对，那我再问你一个问题，因为我想说你既然都规划到65岁，那你有没有想过，因为你现在应该是未婚的状态嘛，嗯嗯，你有没有想过你大概几岁要结婚，然后几岁可能会生小孩？哦，大概我想过大概。35岁以前结婚生小孩，满35以后就很难生出来了。哦，所以就是定在35这样子。对啊，对啊，对啊。那大概也还有1-2年的时间啊，还不错、啊。10年。哦哦哦，10年。哦，对不起，对不起，10年。过分。我开玩笑的，开玩笑的，我知道你很年轻，很年轻。嗯。好了，那最后因为已经到尾声了，那你有没有什么话想要跟就是最近来看你的台的，不管你是新观众或者是老观众说，有没有什么话想对他们讲？哦，就谢谢你们支持我。那如果我超过7天没有开台的话，记得要自己退订。那如果订阅我，你可以加入我的 LINE 变群，我在里面一个礼拜会说一次话，你就不怕我倒站？你还是找得到我？那你一个礼拜只会说一次话？我不是每天说，但是我。隔个几天，最晚一个礼拜会说一次。我想那你该不会都是说什么？嗯嗯，要去洗澡了这种？没有，我会说早安、晚安，呵呵之类的、啊。那跟要去洗澡不是差不多吗？没有。你知道我在大学时代，我认识一些女生的朋友啊，我都把她当朋友，然后她们也会跟我早安，然后下一句会接说电脑坏了啊，或者是什么、什么报告之类的。错啊，至少证明你是有用的人。谢谢，真的是有用的人啊！你看为什么他们不找别人，只找你？所以你是说废物是连早安都听不到的？就是废物，就是连修电脑也不会啊！哦、真的、欸，你真的安慰到我了、欸，哇，好感动啊！我很高兴，好感动啊！好啦，那今天还是非常开心能够邀请到凤梨妹能够上到我们的节目，也希望大家持续支持凤梨妹，希望凤梨妹在11月6号前能够打到。目标的钻石的排位、嗯，然后也希望在这个赛季结束之后，我们还能够常常看到你，好不好？嗯，好，好啦、okay. 拜拜，拜拜，好，拜拜，拜拜。本集节目由史大修赞助播出。